现在过来看一个空调，他说，一转的时候，那一开启的时候，里面哗啦哗啦响。最近，也特别响。他说我外面没问题，然后我想着肯定是里面有可能是那个风轮掉了，有可能是风轮哪儿会有问题，或者是里面的那个 blow motor 哪儿有问题。我们现在打开看一下啊，打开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哦，它这个这个直接就这样弄的啊。OK， blow motor 还不在这边，blow motor 在另外一边。哇，它这什么时候换的？这什么时候换的？没写日期。一般的话，在上面最好写上日期，都写上日期。哇，它是油的了。我建议他换一个，我先给它取掉。哇，油的了，你看，油的话它就糊住那个孔了，那很难进去了。OK， 看来不在这边，是在另外一边，在另外一边。我给它放上。哎，它这个怎么没有个螺丝呀？奇了怪了。对，两个手。好，打开了，是在另外一边。我们看一下，没有哗啦哗啦响啊。这个没问题啊，只不过是太脏了，哈哈。这个枫叶太脏，这个枫叶应该洗一下了。哇，特别脏。没看到有哗啦哗啦的声音。我让它打开，机器，我看一下是什么，听一下什么原因。打个电话。我刚开了一下子，哇，这个打到哪地方了？你看啊，我让大家听一下。你看啊，因为我赶快把它关掉了。它一打开之后，我一看，我一听声音，我赶快，你看啊，我现在开上。哇，这个风轮哪儿坏掉了？应该是风轮碰到这个皮了，应该是这样。行，你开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哇，是哪个地方？它一用劲的时候，它才那个啥东西。应该是风轮是不是太往下了？我去拿工具，把这个风轮往上调一下。刚才从这儿打出来好多东西。对，应该是这边，应该是太靠近这边了。等一下啊。只有在高速的时候，你看，也应该是太靠近这边了。你看，你要看这边，这个风轮应该在中间。我看，它松掉了，应该哪里把它锁住了？对，应该是松掉。螺丝掉了没有？这上面没有螺丝，只有这个固定这个风轮的这个轴。对呀。应该是磨到这边边儿，你去看一下啊，我去拿工具，然后把它往这儿调一下。OK， 我仔细看了一下，发现找到问题了。它是，这个枫叶的这个中间的这个片在动，但是呢，这个轮子不跟着它走了。你看磨的，也就是说这个风轮的这个枫叶啊，然后和这个中间的这个盘脱落了。哇 ，OK， 我去给他买一个。我应该有那种退休下来的。我来比一下大小，然后去给他，要不去买一个，要不我有用过的和他一样大的，然后我给他拿过来用一下。刚把它取下来了，之后你看，这个就是中间的这个 plate 和这个风轮是脱开了。你看啊，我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哈哈，
他刚听到的是这个声音，我刚开始还以为是磨那个框呢。你要在低速的时候呢，然后呢，因为它卡住了，然后呢，所以呢，它是跟着走。但是呢，你要是那个什么的时候，你看，一速度一高的时候，然后它这个就和它脱开了。OK， 这个是太经常见了，太经常见了。OK， 现在去给他买一个，或者是我看有没有那个什么的，和我那个办公室有没有和它大小一样的。好，这个Blue Wheel买回来了。我那个办公室那儿的都是那个家庭的没那么大。对对对，这个的话是你最好拿着过去。这个，因为这个它尺寸有时候稍微差一点点，都不一样。它有各种各样形式的，像这种的话都叫forward curved Blue Wheel。你看这种，然后呢？尤其是你英语不好的话，然后一定要给它拿过去。我当时量的这个是12，但是呢，其实这个是11有7%，这个高度是10有7%，量的话是11和12，所以呢，最好拿过去。尤其是英语不好的话，你给他解释不清楚，然后呢，所以这个东西我经常拿过去。我那个办公室的老的都是一些家庭的话都没那么大。所以呢，就给他买了个新的，现在给他装回去。我看遇到一个什么问题，当时那个旧的呢，是一个那个中间的这个 plate 是水平的，这个新的呢，它是鼓起来的。你看，现在的话，中间那个轴没那么长，哈哈，然后这就麻烦了。你看我现在就是因为它正好差一点点。所以呢，我只有把这个 motor 往里推一点，让它往里走一点。把这个 motor 也要把这个要取掉，那么要 mount 一下。哇，这是没想到的。OK， 然后大部分的话，我还是第一次遇到这种问题。一般的话就是我为了那个什么。为了买上正好是一模一样的，然后我一般都拿过去，但是呢，没有注意到这个 plate 的问题，还有这个风机，它那个轴有点短，哇 ，OK， 这稍微有麻烦一点。我现在要把这个 mounted 的这个要把这个风机往里移了，看什么情况都有发生，然后。你看我的视频的修空调的，你下次就是你去买的时候，你就会注意了。OK， 你要注意它这个是不是平的，然后你那个轴，那个风机的轴有没有是不是那个6个英尺的？它这个估计是4个英尺的，哇，哈哈。OK， 反正就是多麻烦一点。好了，我把这个 mounting belt 然后往外移了一点，你看这边还多出来一点呢。OK， 这样正好放在中间，正好 OK。现在给它放回去，好，放回去了。我们来试一下，现在来试一下。耶，转了，很好。好了，给它放回去行了。